辛苦了哈，对，辛苦了，辛苦了。问候地勤人员替他们加油打气。华航董事长何暖轩看似亲切，但一提到罢工事件，立刻板起脸来。我们是民主法治国家，那民航局有很多的法律的规定，这法律规定不是我能够做主的，不是说我何某人这个人可以改变法律。不只向工会喊话，一切都照法律走。何暖轩更反将工会成员一军。我们尽快，因为我到目前为止我见不到他们，他不愿意见我嘛，大概就这样。暗酸机师工会不肯协商，但空服员工会则帮忙反击。不止脸书发文直接点名要何暖轩下台，更控诉何暖轩上任2年半，华航违反劳基法和治安法高达33次，包括超时工作、没给加班费，甚至还违法惩处工会干部、打压工会言论，还不惜进行司法追杀。面对工会成员强烈措辞，何暖轩依旧态度强硬。我们团队去谈，好不好？啊，今天因为我希望坐下来谈，不要再节外生枝。还是那句坐下来谈，但对比2016年，何暖轩刚上任时处理空服员抗争，身段超软，还不止一次到场倾听，被质疑差很大。整个事情的结构不一样，对不对？不一样，那当然处理方式就会不一样。过去的低姿态对比现在的强硬作风，确实判若两人。三立新闻网大冯宗凯综合报道。